工作是为了收入，不是为了意义。毕业后工作这一年最大的感受就是，现在的年轻人说好听点叫理想主义，说难听点叫想得太多，觉得干这个工作没意义，干那个工作没意义，精神内耗到最后，甚至觉得活着都没意义。有意义和无意义本身就是相对的，你认为一件事情无意义的前提是你心里有对有意义的标准。我就敢这样说，全世界99%的人都没有能力将自己的爱好转变为工作，剩下的1%也会因为爱好变成了工作而丧失了对曾经爱好的浓烈兴趣。所以你高瞻远瞩也好，好高骛远也罢，脚踏实地也好，天马行空也罢，在现实世界生活不要过于理想化，完美本身就是一种缺陷。理想主义者最终也会陷入虚无，会一直质疑自己。这些话也是对我自己说的，共勉。